近日，有网友爆出一组佟丽娅、陈思诚同游迪士尼的照片。照片中，佟丽娅头戴米奇帽，穿着黑色短袖，下身穿黑色短裙，身材纤瘦，却被太阳晒到愁眉苦脸，一脸生无可恋。陈思诚则头戴黑色棒球帽，穿着一身黑色衣服，只露出背影。夫妻俩看得出来心情不错，在少有的休息日共游迪士尼，好好享受一下这美好的时光吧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